潮浪不停拍打上岸，基隆北海岸受到潭美台风外围环流影响，出现风雨，也吸引民众前来观浪。漂亮，尤其那个角落，那个角落冲上来的时候。不过，为了维护安全，北部沿海地区祭出管制措施，包括白沙湾、中角沙湾、基隆外木山、和平岛等海域挂上告示牌，禁止下水，提醒民众不要靠近。参考呢，中央气象局公布的风力啊、跟浪高，所以在今天早上呢，就已经呢，封闭了海滩的海域啊、跟这个户外水池的部分，所以呢，停止所有的这个戏水活动。中央气象局虽然没有对台美台风发布海陆警报，但是针对北部地区发出豪雨特报，要严防大雨和强风。尤其是基隆就怕受到影响，重演月初淹水惨况。市长林佑昌先视察复兴路212巷的新排水箱涵完工情形。不过这个地方因为民众过去多次的一个淹水，大家也担心。那现在工程完工了，我也特别过来视察，那也告诉所有的居民，未来应该可以安心了。至于上次因为大雨出现泥流瀑布，导致地基掏空的新溪街207巷，目前也正建置排水系统，箱涵工程预计3到4个月时间来完成，未来也会在山壁施作大型集水井，减少排水压力，避免冲刷到下方。林佑昌前来视察工程状况，也为可能发生大雨提前准备。原视新闻综合报道。